大家好，我是老船长，他是猪脑袋啊。想要在股票市场开名车、住豪宅，就要先明白一个道理。什么道理？老船长，就是用走的哦，它是不会到月球的。哎，老船长，你在讲废话，用走的会到月球哦？你也知道是废话哦，用走的当然到不了月球啊。那你买一张航运股，你会发财哦。所以很多投资人哦，脑袋不清楚啊，这边买一点，那边买一点，到处乱买，然后套了一堆就摆在那边不管了，等解套。你小心一点啊。现在是17000多点呐，接近18000，你还满手套牢的股票。万一大盘有什么闪失的话，你怎么办呢？那摔下去会摔死人的，赚不到钱啊，还摔死。各位观众，划不划得来？当然划不来啊。所以要赚，你就要怎么样？狠狠的赚。你要买股票，你选定之后，你要重压。你虽然没有办法像我的会员一样全压，你起码要压个80%以上嘛。它大涨的时候，你才能够怎么样？哎，对，赚到翻过来嘛，是不是？哎，老船长，你这样讲很有道理，但是哦，我们做不到啊，所以啊，我才会放心的讲嘛。不然我的会员每次都说，哎，老船长啊，你都脱光光啊，不是你什么，你都给人家看光了，对不对哦？那我们这个参加会员不是？会费白交，我就跟我的会员说，你们放心好了，放119加1个星，什么意思？放120个星啊，国小数学都不会。观众哦，只会看戏呀，不然怎么叫观众啊？他们各自有各自的山头啊，只是啊，都是猪头山呢。什么意思？都参加其他老师追在猪头山呢，现在手上套了一堆股票啊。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套的股票套的不深，那我觉得 OK， 还有办法解套嘛，有赚钱的机会。但你如果是那种怎么样，已经套很深的，而且你发现你的老师一直在叫股票，一直在叫股票，那你放心啊，你就是猪脑袋，对，他就是大魔头，好，你不用怀疑。等到这个盘万一怎么样结束的时候，你就惨了。你第一时间就想到老船长跟你讲的，你赶快跑，因为他不会带你跑的，好不好？就像那个钢铁股不是跌死了吗？然后就死凹活凹硬爆啊，对不对？爆上来，对不对？哇，英雄啊哈，是这样吗？找最强的出来看啊，各位看，你们注意看哈，这个位阶你比照一下万海2615。是在这，对不对？你说啊，差不多啦，航运、钢铁差不多错。你看长荣不一样哦，已经上来突破了哦。但是你看2014哦，中鸿你注意哦，它明天会才要遭遇到这个套牢的哦，自己小心一点。啊，我解盘是很客观的，我不会怎么样。哦，在节目上，我认为有风险的东西，我会把它讲的都没有问题。哦，以美国基建来讲，基础建设，拜登的案可能卡关啊，这消息有出来。那么昨天美国股市大跌，对不对？不管有没有卡关啊，美国要做高铁，干台湾的钢铁股什么事啊？各位懂吗？那钢铁获利好不好？不错，我们只能说不错。有没有比它好 N 倍的？有。航运，所以你全部重压钢铁干什么？啊，就我的老师叫我全部重压钢铁啊，每天在表演航运啊，哦，所以你到时候你看航运大标特标的时候，你报的是钢铁股，他在节目上恭贺会员大赚，那一天你不要昏倒，因为你参加是没有诚信的分析师啊。假如是我的话，我会说好，会员朋友，你们干脆把钢铁出光。全部来压怎么样航运嘛？这样子你每天讲航运才有意义啊！
你要看钢铁上来啊，钢铁也不错，什么都要沾，最后会员赚不到钱呐、因为大部分的会员大部分全部压在钢铁，少部分才有钱去买航运嘛。因为当时候你叫钢铁已经全压了，你再叫航运是叫空气弹嘛。各位观众，你们懂吗？我老船长把真相讲出来，你听听看，你是不是那个受害者？如果是，你赶快听老船长的，把你的钢铁换成航运，因为明天开始要怎么样？穷！本节目跟政治没有关系啊，如有雷同，纯属巧合。一路要北上，什么叫北上？这个网络常用的术语啊，就是股票涨叫北上，跌叫南下，了解意思吧？我们要出航了啊，要开始往北方啊，飘向北方。哎呦，这个有点怪怪的啊，最近不能讲飘向北方啊。好，那航运股哦，我已经跟大家讲了哈，各位注意看啊，它最近2个礼拜在这个地方横向整理，好，因为阿斗啊休假了，我已经讲在前面啊，外资休假。那为什么外资休假，航运股不容易开始攻、开始飙呢？因为很简单嘛，它有500多亿的股本嘛，这个是内资主力没有办法的事情，所以外资阿斗啊，他有恃无恐啊，他在那边没有老子拉抬，你们是不可能的哈，就是这种很扣水哈，看得很讨厌的哈，但是没有关系啊。三雄里面有一个叫做海公公的，化股绵掌果然厉害，2615看清楚啊，今天怎么样？叫派哦，你看啊，它只有200多亿的股本，而且股权很集中啊，由万海来发动，看到没有？我说过三雄都好，外资就会急了，因为万海会把泡泡龙跟杨妹妹啊带上去。那今天看这个情势是压不住了啊！注意啊，因为以万海来讲也是整理一段时间了，准备明天要来攻这里的啊。明天这边一旦攻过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们这些没有传票的观众哦，我的节目你就不要看了，不要浪费我的时间了，我的时间很宝贵啊！我每天苦口婆心的劝你，跟你说啊，我们回到泡泡龙啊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位阶对过来在这里混几天就一路喷到233。那这一次是因为刚好遇到的是12月底外资放大假，这里叫7月6，这叫6月，6月外资没有放假，有没有？那时候说 EPS 40几块，哇，直接喷了，10个交易日从160喷到233了。这一次我跟你讲，因为对下来是12月外资放大假，所以要稍微整理一下哦。本来我认为可能还要再压一压，但是啊，海公公说啊，我不想等啊，他跟你说我不想等，因为主力的钱哦是要利息的，这样各位听得懂吧？那万海一旦往上攻发动的话，泡泡龙、杨妹妹压不住啊，全民运动开始啊，都会很紧张。他会立刻大量的回补，好，为了虾雷米很简单嘛，蚂蚁搬象的故事嘛，在这边的时候，大家忘了没？在6、7月也是今年的事情哦，全民运动哦，学生手上都有泡泡龙、杨妹妹跟海公公哦，我认识一些年轻小伙子哦，手上都有航运股，那是全民运动。任何的利空都挡不住，就是喷就是飙，哇 ！EPS 45块啊，不飙不行啊！开始跌以后啊，你再大的利多它也不甩你，看到没有？通通不甩，这都是在今年发生的事情哦，都不甩，没关系，都不甩。这里叫阿呆股，有没有？老船长定义为阿呆股，什么神准？超级神准，有没有再往下破？没有，因为我叫它阿呆股，各位记不记得？我说你卖在阿呆股，你是钱太多是不是？啊，然后呢，一路上到这个地方，这里已经突破了这边所有的高点了。这里我说过它会压回怎么样？再做测试，但是我说过幅度不会大，果然有没有？
然后呢，这边我说过，洗到最后，外资回来就会怎么样？爆量大喷特喷啊！那会不会过这里？重点，这里叫 EPS 45块，明年 EPS 56块，你说会不会过？涨的时候，所有的利空都不是利空，所有的利多大家都认同了，你听得懂吗？就在这边也是一样的意思。这样各位知道股票市场了吧？你不要在跌的时候，你跟我讲什么利多都没有用啦。所以大家都在骂啊，赚这么多钱为什么跌？废话，这里的形势就是空头啊。到这边打底完毕啊，这个形态学各位知道，形态学这个是超级大底，从这里到这里有多长，未来的涨幅就有可能会多长。那你说这里会不会过？那如果不小心这边过的话，那台湾会出现很多的怎么样新的暴发户，不是上一次的哦，上一次很多的暴发户哦，叫做怎么样纸上富贵哦，哇发财了，然后怎么样输死，明白吗？那你想不想成为暴发户？哎，老船长谁不想啊？但是呢，你没有行动，那你就是空想。空想的人是不会成为暴发户的。导播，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好，人呐，想要发财，你就要怎么样？有担风险的勇气。你不能说哦，我不要担任何风险，然后我要发财，那你有神经病，没有错。所谓富贵险中求，这从以前到现在古人就讲过的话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风险如果可以冒得很小，那就叫智慧，对不对？以现在各位看那个矽力股王啊，4、5千块股价，赚多少钱？赚的跟长隆一样啊！你4、5千块，我长隆100多块，这个股票市场乱七八糟，你知道吗？有的时候我在看台北股市哦，我觉得台湾的投资人也是怎么样，喜欢走怎么样旁门左道啊。那个几千块的赚的钱跟那个100多块股价赚的是一样的，然后大家喜欢去追捧那个电子股啊，就因为它是电子股啊。你有没有看过大立光从6000多跌到2000的？有没有？你以为矽力不会跌啊？有一天它 EPS 没有办法那么高，其实它现在 EPS 早就没那么高了，早就应该下来了，只是说可能筹码被几个大咖锁住。各位听得懂？不要以为不会跌，大立光。有谁知道它会从6000多跌到2000的？你告诉我，是不是一堆人变穷光蛋了？因为它的 EPS 在缩减嘛。你如果永远都是这么会赚钱，那当然啦。那大立光 EPS 为什么会缩减？因为很多的东西它不需要用到那么高阶的镜头啊。一个观念就让你避免怎么样输死在大立光的股价上啊。
各位懂意思吧？那同样的道理啊，我去买细粒干什么？我买长荣就好了，才100多块，明年 EPS 56块，赚的比你细粒还要多啊！你几千块，我100多块，所以各位观众，股票没有涨的时候，大家都怎么样？没有那个智慧跟眼光。就像长荣在跌的时候，大家都觉得怎么样啊？赚钱没有用啦 ，EPS 高有什么用？那你在这边的时候为什么都有用呢？在这边都没有用。那未来涨上去的时候，哇，都有用了。好，那如果要实现 EPS 本益比的话，你看它会飙到哪里去啊？那至少我现在进去，对不对？我全压100多块钱的股价，明年 EPS 56块，这个是铁的事实啊。因为合约怎么样签好了，算回去就是知道 EPS 多少钱啊。这个道理小朋友我教一次就会啊，你们不相信嘛？哎呀 ，EPS 没有用啊！老船长，你看有用的话，这还会这样跌吗？所以就是不懂嘛。当它是空头形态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去玩它嘛。当它大底完成了，准备要突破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全压。未来怎么样往上飙的时候，你像这边很多人追不下去了，很痛苦，最后追在这边挂掉。但是我跟你们讲，你们这边的人等着要准备解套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边叫 EPS 45，未来为什么有机会解套？因为未来是明年叫 EPS 56。你如果现在跟的分析师是哪一家投顾哪个老师，我不知道。但你看他每天在讲航运股，结果你手上航运股怎么样？你根本只有买1张2张，因为你大部分的钱是卡在别的股票。我告诉你，你跟的是金光党大魔头啊。他表演他的，你就继续看戏。他同时还安慰你啊，你的股票啊，2月30号会解套。老师在节目上讲航运股啊，你加减有买就好了。什么话啊？航运股万一过这里的话，你买1张2张，你要干什么啊？你其他的股票抱着干什么？你要靠他良心发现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所以我常跟你们讲，你们操作航运股为什么要跟老船长？因为你跟我，你才有机会成为暴发户啊！你买1张，请问一下，这里过了怎么样嘛？你可以买哪一台车？你告诉我，你这边买1张好，到这边你赚10几万，10几万是可以买1台车哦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有500万，你在这边全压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这边一过的话，你告诉老船长，你可以买什么？双 B 啊。那你有资金更大的，这里过了，你就可以买豪宅了，你听得懂吗？哎，老船长全压哦，压力很大，而我风险呢，疯个鬼啊！明年 EPS 56块，本益比几倍？2、3倍有风险哦。你们买的电子股、元宇宙没有赚钱的啊，这个没有赚钱的，你们拼命买，每天6、7万张这样子。买它到底要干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哎，老船长，你不懂元宇宙，我元宇宙懂得要命啊，比你的老师还要懂啊，就是虚拟世界啊。不用讲那么多，那一些是没有办法转化成 EPS 的。题材炒过以后 ，EPS 交不出来，本业就是往下灌，哦，不会有人拉给你们解套的。现在马上要1月，1月所谓的元月效应，就是说新的一个月份。很多的投资机构，他们要开始提出报告，我们今年要压什么样的股票，什么样的股票是我们的主流，要压多少百分比，对不对？那这个1月压下去的部分，一开始的部件很重要啊。投信因为太小咖，投信在我的眼里就是比较大咖的散户了，你听得懂？根本没有钱嘛。他们那个操作规定也是莫名其妙，什么一定要买70%的股票，就所有的投信基金70%要买股票。最少要买70%，好啦，那剩下3%拿到什么力量啊？对不对？所以投信撇开不要看，你要看外资。外资现在今年是卖超台股的哦，那他明年元月效应，他要开始布件要买，他第一要买大型股，对不对？那大型股难道买台积电而已吗？不是嘛？他一定想说，你台积电 EPS 20几块，对不对？人家 EPS 今年长荣要56块。是你的1倍还要多，你的股价600块钱，台积电、航运股长荣才100多块，你认为外资是猪脑袋吗？
搞不好是哦，哈，他不会大量的买吗？他一定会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，当外资回来的时候，货柜三雄一定会大飙的啊，元月份要布件一定是有它的，不可能没有，你听得懂吗？那但是因为内资会比较偷拉，因为想说外资在休息嘛，所以说海公公今天会最强，很正常嘛。那也许明天又换泡泡龙了，对，那杨妹妹你只要不要拖油瓶就好，这一支啊最近都是拖油瓶，好，杨妹妹。那不管怎么样，我说过很多次了，三雄都好，你买哪一支都好，但是你记住老船长讲的话，你一定要重压。当然你没有办法像我的会员全压啊，那因为你没那个勇气啊，没有人带你嘛，对不对？也很正常啊。那我的会员到时候一定是全市场赚最多的，哪怕你的老师天天看好航运，没有用啦。钢铁到时候还是在那边不动嘛，航运已经飞到天上了，他在电视上哇，恭喜会员大赚，然后一堆新的猪脑袋去参加，然后你们这些参加他的买钢铁的买其他的，在家里砸电视打小孩，以泪洗面，活该啊！还好你有看我的节目，你的老师不会叫你转，你自己转，你听得懂吗？他不会带你转的，因为一转就赔钱嘛。因为钢铁股他买在这里的，对不对？买在这里的嘛，是不是？都还没有解套啊，还有买更高的啦。前面我们就不要讲了，对不对？卖港绕亏，买这里的嘛，哦。那万一还没解套又下去了，因为美国基建又没有过，炒题材又炒不动。好，我们来做结论，就是股海老船长希望你们啊，在新的一年哈，那当然啦，这个除了农历年还没到嘛，对不对哈？这个国历年哈，你们要先把这个部件布好啊，然后迎接元月效应啊。元月效应的话，外资一定会大买特买货柜三雄，你们可以等着看，我都预告好。那为什么我说明天要发动？因为海公公已经先冲了，我怕阿斗啊怎么样，他会受不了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只要海公公先冲，另外两只会跟着涨。那外资怎么样？他不是外资现在在休假，不是说他们大门关起来，然后投资机构里面没有人哦，不是哦，是一些比较资深、比较老鸟、比较阿爸一点哈，这样我要放假爽爽。那你们这些菜的留着这边留守也是会买啊，不然今天外资买超是零，是不是啊？每天都有外资买卖超，外资还在上班，只是说很多去休假了，不代表他们不会买。那万一接到电话，那老鸟跟他讲赶快买哦，他就会买了。大家听得懂意思吗？不要想说还早了，等外资回来了啊。那如果说是盘久一点，那当然是这样。那万一人家提前呢？你没有全压的话，追得下去吗？你追得下去吗？你告诉我，这边你没有买，这边你追得下去吗？短短10天从160拉到233。现在我们不会把这个当作目标了，你听得懂吗？因为 EPS 56，给你一个很深的印象了，这一辈子你记住了这个，啊，你不要后悔。那么我在上个礼拜推的这个专案呢，获得很好的这个回响哦，大家觉得老船长对不起，佛心来的哈哈，因为我给大家短天期，就为了货柜三雄。我希望观众能够跟我们的会员一样成为暴发户。那上个礼拜已经截止了，对不对？那我看明天可能压不住了，所以我今天特别破例跟公司讲，再开放1天啊。我跟公司瞧好的，大家知道我个性嘛，没有就是没有。特别瞧的1天是我为了观众啊，看清楚哈。如果你这1天你没有再用短天期的话，那我可以跟你讲，你会后悔，你绝对不可能把所有的股票都卖掉，然后全部来压，好，你自己你绝对做不到，100%做不到，因为我太了解这个市场的散户朋友了。你只有听股海老船长的话，将来真的狂飙大涨的时候，你名车豪宅都有机会。你不要抱着那个怎么样会涨但涨不多的，或是已经涨到尽头的，那怨不得别人，因为你有看我的节目，老天爷给你怎么样一个机会了，可是你自己要有智慧跟勇气。电话在旁边，我只破例再开放今天1天，哦，明天真的如果真的大上去，我就没有，我也没有办法了。5、4，要不要成为暴发户，就看你自己的行动。现在开始拨打电话，瞬间爆线。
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